我疯掉。你说还是分手，心里偷偷的难过，想哭就是难过，差点相信那家伙。大家好，我们是 Special。今天很开心来到这个《少年三国志》的拍摄广告现场。今天是榕树下篇嘛，那我们就是选在这个庙口。庙口我们就是穿的比较像蒙甲的感觉。今天大家都有一点蒙甲的元素在里面，花衬衫呐、啊，还有这个就是打手专用的手套。你对"打手"两个字有什么意见？没有，就是感觉很痛，是这样子。也是你超香蕉哎 ，Why？ 为什么你把我脸拍这么长？超像香蕉。我脸是长，脸拍的宽。Why？一个爆号就 bring you back， baby girl let me know， 'cause I'm back。 我给你爱上没爱过，爱你我之前我多给着你的手。我给我爱上没爱过，现在我上个把戏上不了。那今天还有很特别的是，我们今天有那个好莱坞的灯光，听说是好莱坞等级的灯光。因为最近都在下雨，所以我们今天早上就是凌晨三点半就起来化妆，那就是为了要抢这个光最好的时候。那天气真的非常热，非常的热。好莱坞的灯光，那个好莱坞的灯光一打下去，马上流汗，超热的。马上流汗，但也补救了违禁的皮肤。没错，因为那个光打下去就是很好看。一起玩最好玩，耶！